现在是11点了，我才刚刚起床。呆呆把我们搞的这是火腿吧？应该是对火腿，分开切开，放到袋子里去。我在这炒呢，切了一点火腿，齁咸齁咸的。我估计这都是过年的时候我爸妈都吃不掉，没方法吃的，给我们邮来，花了那么多的运费呢，怎么办？只能吃的吃一吃了。我们要和呆呆去看一看空调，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空调嘛，但是这边开空调的话就特别的冷。他那个到他办公室去，我这里天天躺在这里我就冻死了。然后他那个办公室吧，他们这个小区不让他安在办公室里空调，就是那个空调外机要挂在外面，他们不允许，所以就只能安在这里。我来了之后，这个空调就不能用了。我们打算要再去跟他看一个那种空调扇什么的。背着这个小包包哈，今天穿的还挺清新的。哇，这种就是印度有机棉这种植物印染的衣服，就很适合欧洲这种大自然的感觉啊。化个妆，我们准备要去超市，我先跟他一起去在超市看一看。大家今天上午看了一上午，他还问我呢，说允不允许让他买一个。结了婚了哈，这我们钱都是2个人的，还请求批准呢。这孩子怎么样？你们看我头发没咋梳哈，今天我们这里停电了，搞电路维修。I'm good. Very good. Nice. Nice. You sure? Yes. 出发，我们走。我这个拿着去扔掉。这个是塑料，就扔在装塑料的里面。这里是装什么纸的，那个是装那个瓷器的，里面是装那个厨余垃圾的。我之前不是天天往那里面跑吗？其实欧洲的夏天不咋热，但是呆呆就热坏了。我觉得这个欧洲的夏天对我来说就跟春天差不多。To go with me tomorrow or no? Tomorrow you go to your office or? I go with you. 明天跟呆呆去到公司。And then we go to the English class in person, okay? OK。然后去见见呆呆的英语老师就是呆呆他平时也上英语课嘛，他平时上的是网课，但是好像他们有这个线下聚会还是怎么回事的，我跟着去凑凑热闹。我就穿着呆呆的拖鞋出来了哈，这种小花什么的好喜欢，看配着这个小包也不错耶，比较素雅，然后又比较浪漫，又不至于特别单调。他在修东西，关门了。你们说我好不好看？还是说我自我感觉过于良好？自我感觉过于良好也是自我的取悦啊。这谁家呀？这是卖电器的地方。就是笔记本啊、耳机啊各种就是也有一些家用的电器什么的。这里好像没有没有我们要的那种空调扇，都是洗衣机什么的。找到了，就像这种似的，还不便宜呢，3、4千块钱，这个2000支，就是4000块差不多。在刚才那个商店里面，其实我们找到了，但是可能那个商店太小了，它没有试用的。我们来这个超市主要就是试一试，看看到底咋回事儿，到底适不适合我们。所以说，我们再换另外一家再看一看啊。看看这边这个人的家建的还挺像那么回事儿似的。这边这些房子，就他们都不爱住在市里啊，都跟呆呆他爸妈似的这种。我们这看空调要看到哪儿去了也不知道，来到了另外一个看起来还挺大的地方。又是另外一个这种就是仓储式的，这卖油漆啊，卖窗帘，然后卖毯子、垫子什么的，啥都有。我跟大家说过刷油漆的事儿，要过来看油漆了，这是。Like this, a little blue, a little green. 跟他提过哈，我说我再考虑。White. 他说等我决定了再说，我真的还需要考虑。就是我真不喜欢那个味道，而且我还有鼻炎。然后我们要是说1年之内考虑要宝宝，到底会不会对宝宝或多或少的有点影响啊？就是屋里刷漆就我们现在还没有打算要宝宝，因为等着我的那个保险什么的手续下来之后，我们就会提上日程。你们给点建议。这个真的是那种仓储式的哈，就是啥都有，有点像我们生活超市，但是卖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大家看啥？我跟呆呆真的是不在同一个温度哈，有的时候我在屋里冷得不得了的时候，他就已经快要热死了。
这俩人到底是咋过一块儿去的，咱也不知道啊。哎呀，这个呆呆真的是腼腆的很。我说你得问问，咱们找个试用的试用一下。他说哎呦找不到。我说那问服务的人嘛。然后他就不想问，然后他说哦我们回去在网上买一个吧，买一个试试，不好用的话再退。这一个3、4千块钱呢。我说你在这问问人家这么大的店是不是肯定有试用机？这孩子，我说你不问我问，逼着他问上了在这儿。没有，好吧，逼着问上了也没有。Yeah, we just buy here, okay? If not good, we can come here refund. 直接在这里买了得了，毕竟也是一个小大件，还要在网上买，折腾来折腾去的。选好了哈，你买个这个。他还要来这里看一看，来那里看一看，网上选一选，买个东西就是谨慎的很。这孩子都要热死了，在屋里，我也不知道他热个什么劲儿。我们亚洲人的体质啊，可能尤其是女的，她和男的就是不一样。本身男的就不抗热，这再加上这个人种的不一样，那区别真的是更大了哈。之前在泰国涛岛也是，我晚上睡觉我都不用开空调的，他不开空调那就跟上刑了一样。我来刷我的卡哈，试试能不能刷，因为这些日子确实我钱取不出来什么的，基本上就我们所有的开销都是他在出。那你说都一家人了，是不是相应的该承担的要承担？ I hope my card can work here, you know? You hold it. Okay. You hold? Yeah. Good? Yeah. I see. Yeah. Good. Nice. 我们现在换到那个生活超市去买个西瓜，回来浅浅的吃一吃，看看这甜。黄色的西瓜哎，第一次吃啊，没见过。买了这个西瓜，酸奶、牛奶，这个梨，然后6个桃子，60只120，回家了啊。我们回来了，大家取回来一个快递，等一下他还要再回来取空调哈，我等一下就不跟他一起回来了。大哥来安装空调了，看看这个空调它要放在哪里？他的屋也是啊，都挺拥挤的了已经。Where you want to put, baby? Here. 他在那里把空调搞定，我把我们买回来的东西放一放，收一收。酸奶马上就可以吃掉了。今天我们这里电路维修，停一整天的电，所以那个视频都没有上传，因为网络不好。哎呀，这真的是流放到欧洲乡下来了，是不是？这也还行，和这个心爱的男人过过小日子。这酸奶老好吃了，来给你们吃一口。现在已经是4点50了，来电了 ，very nice. Over 1 hour before they promised. Yeah, nice. Okay, let's wash. It's okay, I can do it. Okay, I will wash here. You will? Thank you. You will wash? No. No, it's okay. Don't be shy, okay? 上条视频一出来呀，很多网络家人就说我吐槽父母给我邮寄东西什么的。说实话，也是心里话，邮寄这些我用不着的东西，那确实也是真的吐槽，也是完全没必要。当然，我也理解他们对我的关心啊，对我的爱呀。以后我也要成为父母，我就经常在警醒自己，我可不能以爱的名义去给子女增加一些不必要的负担。我也不想在我的视频里面表现出来，哇，我好喜欢，我好需要这些东西，然后下次他们会变本加厉的邮寄更多我不需要的东西。我是感觉明确的表达自己的需求，喜欢与不喜欢，需要与不需要，并不是一件错事儿。我理解父母对我的担心，对我的爱，但不代表我必须要支持他们，要附和他们。我来波兰之后，其实我比较过阿呆爸妈的生活和我爸妈的生活。就是阿呆爸妈的话，他们就是不怎么管儿女，然后节假日老两口出去旅游、骑车，他们更注重属于自己的生活状态，属于自己的空间。像我爸妈呢，他们就是非常典型的中国式父母。我想我们大多数的父母也都是一样的，他们就是这辈子都是在为儿女而活。甚至说，如果把儿女从他们的生活中抽离出来的话，他们会觉得迷失，他们会找不到人生存在的意义。有的时候我仔细想想，其实也挺可悲的，就是这一辈子好像都没有真正的考虑过自己的生活是什么样子，或者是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生活，自己有没有爱好，自己有没有想做的事情。
当然，作为子女的我们是没有办法改变的，毕竟他们是从很艰难的那个岁月过来的。然后我也相信，其实我们一代一代人慢慢随着生活观念、生活状态的改变，我们的生活理念也会变得不一样的。我有的时候呢，就会在他们的身上去思考我的生活状态、我的生活理念，就是取长补短，越来越好，一代更比一代好。泡个牛奶喝一喝。这个是丹丹给我煮上的骨头，因为他知道我很喜欢吃面条嘛。然后这个汤煮出来之后是打算就是冻起来收起来，用它当那个下面条的高汤啊。这个是我家里应该是过年没有吃掉的那个火腿，给我们邮过来。我就是喝牛奶非常多的，我一天有的时候能喝2、3杯牛奶，喝水喝的比较少。牛奶不就是水的吗？啥家庭啥条件，把牛奶当水喝，这日子也是好起来了。满满的一杯牛奶，还没走出厨房门就喝完了，这了得！来看看我男人是什么情况呢 ？What's going on? What's up? There. Okay, it's good. I don't know. We'll see. 打开这个空调扇了，测试一下到底好不好用啊！哎呀，这家里真的是被塞得满满当当的。这个灯了，我得赶紧往我婆婆家送，不送的话，看看我家里都已经都没地儿放了，无处下脚了都要。本人又不是特别擅长收纳，呆呆比我强一点，但是空间有限嘛，这咋整？慢慢收拾，慢慢整哈，这些盒子都要慢慢扔掉的。进来感受感受，这声音就嗡嗡的，哇，还挺冷的，那就是空调啊，这个就是。现在已经6点22了，我再煮点水饺吃一吃。Baby, you still cooking? Yeah. I will cook dumpling. You want to eat? I tried this. So, One. You eat one? I tried it some time ago, and it's not that salty, so. Good. 看看我老公给我煮的这个猪蹄儿汤啊！天呐，煮了整整1天了啊，好几个小时了。Meat. It will be hot. Good. Still salt. Yeah. But the soup isn't salty. 这次啊，就是咱也不看教程了，因为我回头，哎呀。看教程又说我煮的不对，不看教程也说我煮的不对。我现在就等着这个水开了下啊。之前教程好多教程都是冷水或者是温水，很多姐妹们让我凭经验，来吧，凭经验，水开再下饺子。I cook 2 piece dumpling for you, okay? Total I will cook 8 piece. 我自己先品尝一下这个西瓜到底好不好吃啊。这个西瓜和红的不太一样哎。这个有股香味儿，以前我在国内没有吃过这种，就没这个家庭条件。毕竟婚都结了，咱们还是要乐于分享一下哈。给我老公尝一口 ，something good。Okay, And maybe there's still meat. Do you think this will be okay or not? What is this? Meat. I didn't cook all. You can fry it, but don't put it in the soup. I think today we must cook it, you know. But it's nice. Not it? It's normal. Yeah. You want to cook now or what? Yeah, maybe cook now. Okay, the watermelon I put into the fridge, huh? This for sushi? What's so good, you know? 这水已经开了啊，咱们就下8个饺子，就吃多少下多少。哎呀，我们新买的肉可能又要坏了，再不做。所以说，买东西做饭真的是不要做一肚子。就是我今天刚刚看了一篇文章，就是在这个信息爆炸化的时代，就是吃简单的饭，做简单的事儿，接触简单的人，接触简单的信息，就过自己简单的日子。这种，其实好的生活没有那么贵的，也不需要那么繁琐。
1对2对3对哦。这个肉又没吃得了，还没坏呢，打算把它给处理出来。如果今天不处理，明天就要味儿了，就不能吃了，这真的是浪费呀！真的，以后做饭其实人的度量、饭量就那么一点，不需要太复杂。你看，这真的是我陷入了深深的自责啊！我来这儿切肉，大家已经把炒肉的那盘子收拾出来了。看看我这个好老公。Your dumplings. I will help. OK。To put water or what do you need to do? Water. How much? A little bit. This much? Yeah. OK. 3 times 啊！我把这些肉切出来炒一下吧，用辣椒炒一下，辣椒炒肉。配菜了啊！今天又进步了，这不得了。I don't want to be in the line of fire. You run away. What did I tell you? I will put the watermelon on the plate, okay? OK。大概给我报了波兰语和英语的课嘛，从下个星期开始，所以我非常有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拍视频和更新视频了。不过我会尽量坚持，做不到1天1更的话，2到3天1更也是要有的。我也在从大家身上学习一些东西，像他已经毕业，已经工作了，但是他还没有放弃学习，每周都在学习捷克语、英语还有中文，这点真的很不一样。出来了。所以一开始他给我报波兰语和英语的时候，我还有点不情愿，后面我也慢慢的去接受了，而且感觉这是一件好事儿。很多欧洲人保持学习的一种状态，还是挺值得让人敬佩的。 Good. You like? Maybe tonight we can eat some. If we cannot finish, we put in the fridge. 啊，现在就吃俩。这次没碎耶，不得不说啊，可以。算了，再勉为其难的给他一个吧。之前有很多姐妹说这个饺子汤的事儿，就其实我们北方吃饺子就是要喝饺子汤啊。有的姐妹说这个都倒掉的不会喝了，但是就是南北方的差异啊，所以我再打一碗饺子汤。尤其是我不知道北方其他地方，我们山东都是这个样子，饺子汤很鲜亮的。这碗也太大了，打一点啊。有的时候不要让我们自己的认知来去限制别人啊。每个地方什么饮食习惯呀什么的都不一样。像我俩，我吃饺子蘸醋，他吃饺子蘸酱油。各自喜欢就好了，求同存异。这简简单单又一餐哈，晚上就不要吃多，吃多了睡觉的时候积食的胃都难受。You said I wanted one, and then you said 2, and now. You already finished one of them. Which one? This is the second one, right? Third one. When you eat, tell me. Always. 大家已经跑了，他会控制不住多吃的。我们这个就叫原汤化原食。收摊儿。现在9点钟了，外面天还没有黑哈，天还亮着。晚安了，睡觉了，家人们。